那像后面如果你选的是那个椭圆形，基本上意思也是一样，没有？上面属性都一样哈。第一个就是建立新范围，没有？第二个就是增加，第三个就一样扣除掉，第四个一样取交集范围，啊，就基本意思都是一样。好，然后像旁边那个羽化，来看啊，我们看什么羽化？如果预设羽化是0，我先画一个东西在这边，那要用渐层拉一下填色上去，它是这样的效果。好，然后再一次哦，如果等一下画一个新范围，拉一点羽化效果，随便一个数据了哈，我再拖一下范围，好，一样这样渐层上色一下。你看这边旁边它有点模糊掉这个，那我再效果用强烈一点好了，羽化再用大一点，好，我再画一个，好，一样这样渐层上色一下，你看到对，边边会晕开来，这个叫羽化，这叫羽化。好，像我们刚刚建的选取范围，如果你不要的话，取消掉2个方法，一个就是点到选取工具之后，空白地方点一下左键，它就取消掉，没有？空白地方点一下左键就取消掉。好，另外一个就是直接点选取功能表，取消选取，或者说你常用就记 Ctrl+D 也可以，没有？选取范围就取消掉。OK， 来，你先点看，先点看哈。